大家好哈，我真光荣哈，有哦这个蔡医师甲只看只重，啊个姚教授请我过来讲这些，实在是天良讲我是半汤西啊，哦，迄、那个咖啡是无底深浅啦，甲恁医学同款，甲恁宗教同款，足深足深，那愈研究就一直深了，哦，啊我天良讲我是真想要半汤西啊。这个蔡医师一个好朋友，叫志宏先生哦，是因为伊我熟悉因几乎在台湾咧做烘咖啡的机器，啊，这台湾是真牛哦，伊做的咖啡无卡输德国、日本的迄个的评论真好，啊，我去伊遐看伊的机啊，啊，才对伊遐学，啊，学到伊算是我的启蒙，啊，所以我开始登来美国才研究咖啡。啊！才报我讲啊，你去买一台较细台的，啊，炸登去美国，啊，才家己烘，啊，你烘了了后，你才知影讲咖啡有啥物无同。等于讲，咱食饭店的迄、那个菜馆的米哦，食边边啊，啊，即款伫咧厝家己煮就对啊。哦，啊，食起来的味都无同啊。哦，咖啡毋是咱台湾人的文化，咱台湾因为受中国影响，台湾是茶的文化，啊，中国是百分之百。而且茶文化，但是因即马咧改变啊。咱台湾咧，我根据我所在是1914年，日本伫高雄开始教咱台湾人种咖啡，是因为因个总督府的公务员要食，啊，对日本咖啡用我台湾歹一半，哦，啊，佫成本贵，啊，所以开始，所以咱台湾的历史的咖啡历史真早就有啊，就是中华民国建立。无几年，咱台湾就开始去咖啡啊！啊，刚是1934年，这就讲，那有办一个博览会啦，日本台湾博览会，正式咱的咖啡就出来，一炮闯红。外国人来吃，荷兰人来吃，有够赞。所以高雄甲即阵来咖啡也阁真好。啊，咖啡的特性，确定啊，恁也知。为什么高雄也好？哦，那你嘛对故事开始哈。这传统啦，哈，传说啦，这真侪拢是传说啦，哈。上早咖啡的时阵是伫个卡法，即伊是欧标一个所在，叫做卡法，哦。迄个是开始有发现讲咖啡有即个 energetic， 有即个诶人会较兴奋，提升精神，对遐开始来 story 开始从第九世纪即伊是欧标为起。羊肉，因拢食羊肉嘛吼，啊，看到羊肉敢那真容易安尼兴奋啦，冻较久啦，袂忝啊，袂安怎，就食到一款咖啡的即个植物，哦，树啊啦，啊是树枝啊，啊食了嘿，啊迄羊肉较冻较久，较袂忝，袂爱困啊，就对，哦，这是伊传说是安尼啦吼、哦。另外一个传说是讲即、這个。谢奥马，奥马这个球场，北非的一个球场啦吼。伊因为叫老百姓甲放掉，就是甲苦赶出去，因为伊唔知做啥代志无好啦。啊，伫流浪无饭通食，伊就食一罐 berry， 就跟咱的 cherry 安尼，啊，就食着。哎，但是涩真歹食。所以呢，伊就甲行行的啊，食迄个籽，但迄个籽顶壳讲袂食的啊，所以伊就甲煮煮煮煮到汤哦，伊就感觉食了感觉较袂啊，就是感觉冻较久就对啊啦，较袂疲劳啦。哦，啊，伊就讲你滚吼，食这你滚了吼 ，revitalize substance for a day， 冻几工。啊，尾啊呢，这个物件好多 miracle drug， 就是干阿咱的好多神药就对啊啦吼。尾因呢啦，这个物件甲摩卡，那你要讲咖啡的摩卡，就是对这个所在，这是一个所在。啊，奥马啦，尾啊呢，佫等于因的族啊，哦，因为伊发现这个神药啦，摩卡，伊就要叫红烛神啦，哦，圣灵就对啊啦。哦啊，对伊是欧边啦，即咖啡的即个植物啦、啊，
才渐渐入来到这个阿拉伯半岛，先过埃及甲亚曼。对埃及是较方便，对北美诶非洲北边从啊直接埃及经过西奈半岛，就入去阿拉伯。南边会对这亚曼，你若看非洲的地理来看吼，这个伊是欧比亚边啊，就索马里亚，索马里亚出名就是 Horn of Africa， 哦，就是阿非诶非洲的这个迄上个角个地方啦。对呀，上近就是亚曼，就隔一个水就到亚曼，就即几天等你小台啦吼，诶，对呀，团结结束对南。诶，对北个对南，这加比诶，这影响从哪里去？这阿拉伯半岛，哦，这上这十五世纪呐，上有记录来对呐，就是讲亚门、阿尔加法哈、亚门呐，叫阿拉伯啊，啊，这款这个。这个岛啊啦吼，要 cherry 了后边来对迄个岛啊，好多阿拉伯就是阿拉伯啊，按即嘛好多有一款岛啊就是阿拉伯卡，就是对迄个所在名对下迄个来啦吼。头一摆就正式落去烘，啊落去煮，啊差不多甲咱即阵啊，即处理方式差不多。哦，十世纪呐，即个流行啦，渐。来到中东、波斯、土耳其、甲非洲的北边，First concept smuggle， 招数，这个啥？招数来这，迄阵也是，因为这时候都安怎讲，禁流，所以有几个国家来这所在是保护，袂使出口的，干那家咱家己要食的，哦，啊，所以伊甲招数来中东呢。是经过苏菲是这个 Muslim 的这派别，这人啦、啊，这派别啦、啊，对亚门，佮招数去印度啊，所以就对阿拉伯来个印度。哦，安尼主要就是这款型的，哦，咖啡个红豆啊，吼，啊只，搞创个嘴，啊只落去煮汤，煮咖啡水。对中东呢，这咖啡呢开始进，一边是向印度去，啊，走私去一边，另外一边呢，这个来对意大利这边来啊，哦，尤其这 Venice 哦，北边的这个非洲 Egypt， 中东啦，因内拢做这个什么，十字军了后诶，做这个贸易啊，尤其有伊个 Venice 的王国啊，真好做生意。做贸易，国际贸易，或者渐啦 ，Venetian port， 这 Venetian port 大概应该是即阵啊威尼斯啊，哈、哦，哎，即马就进入介绍去欧洲就对啊啦，哦，啊，所以这咖啡对阿拉伯去印度啊一部分在欧洲，哈、哦，啊，咖啡这全世界这里流行啊，是伫个十六世诶。这十七世纪1600年，这个教宗啊，吼，这宗教教皇啊，吼，这 Clement 啊，伊怎啊一开始啉，伊怎啊讲这是咱 Christian 的 drink， 但是较早是禁止，因为较早还是 Muslim 的 drink， 基督教袂使食，基本上基督教也是会使食，不但使食，这是咱的饮料，哦，而且头一个咖啡馆啊。是伫1645年啊，开始伫罗马开店就对啊啦，因为基督教开始天主教啦，唔要再讲基督教啦吼，Christian 开始接受这个咖啡啊，然后即嘛向东这边来啊，这个荷兰东方贸易公司呢，对这咖啡啦，提来大型的啦。来郑州啦，来加巴，印度尼西亚，啊，提来这西隆，印度南边，开始来种这咖啡，啊，再经过英国的东方贸易公司啦，佮提转来英国，这是咖啡进入英国的
诶，这个几何诶，这个阵型。啊，加美进入去法国那是1657年，这个奥斯啊，甲波兰啊，经过这个 Muslim 就是这个 Ottoman Empire 啦，帕啊，这个叫做什么？苏里曼大帝啦，吼、哦，苏里曼诶，苏丹呐、啊，来这帕帕啊，这个维也纳就已经维好啊，要差不多攻入去，伊都要死去。死去，因一寡匆匆忙忙都走到去一个土耳其啦，而且要征财产啊，就对啊啦。啊，所以留一寡物件啦，藏在遐。啊，所以这匈牙利因的人啊，维也纳就接受个，对这个会造成的这特权啊，佮接受因的加币的文化就对维也纳入去。啊，卡丁啊，那里讲这咖啡是啥物 ？French Rose， Vienna Coffee， Italian Rose， 这就是每个你的时机无同，每个这个种族无同，因的煮法跟因的欣赏法。哦，了后的 French 这 Gabriel de Cluny 对咖啡呢，佮造出来啊 ，Martinique 就是加勒比海 Caribbean 的所在。现在来抓到这是死刑，你怎奈？法国的那个皇帝是，这是算招数啊。但是这个抬头行李有人做啊，无人做了。哎，抬头行李有人做啊，探监行李就无关，抬头还是照做就对啊啦。啊，来个 Caribbean， 一提来正是 Arabica， 好、哦，啊就 famous， 上出名啊。咱听过，我听过哪山的咖啡，南山咖啡。就是迄个所在的 Caribbean 这个所在 ，Saint Martinique 这个所在，啊，或者 Blue Mountain， 那日本人上爱啊，哦，咖啡进入美国呢，是差不多对 New Orleans 对吧？差不多1700的这个中间，18世纪中啊，啊，对这个1700啊 ，Saint Martinique 啊。法国人啊，咖啡，佮提来即进入 Mississippi。另外呢，迄阵啊呢，拄啊美国哩内战，啊内战时咖啡欠，即物件真贵，所以因来个路易斯安那的时候，就佮南一挂即落做 chicory， 一款树啊落落来迄款迄落。树枝啦，唔是枝哦，唔是迄条叶啊，树枝啊，草啊，打去啊个哇，啊个烂的，啊量较大，但是必然话即个口味出来就对，所以你若要啉有 chicory 的即个咖啡呢，你即马爱去路易斯安那 ，New Orleans 迄边才有，其他的所在无，因为伊个所在保留落来，啊其他的人可能也较歹接受的款啦，这个就唔知啊啦，为什么路易斯安那个？即个全世界上十大即个咖啡啊，出产国第一名是巴西，第二名是越南，哦，你可能未想到讲越南哈、哦。第三呢是哥伦比亚，第四是印度尼西亚、伊索比亚、印度啊、India, Honduras、瓜达马拉、秘鲁、乌干达。即、这个所在头，哥伦比亚尾啊，因为发展去卖毒品啊，所以。咖啡就唔是主要嘅，咖啡也是真重要。但即款较可怜嘅国家吼，即洪都拉斯、瓜拉马拉、即尼加拉瓜即几个吼，即几个差不多50%嘅外汇，完全是靠咖啡豆啊。哎，好，即尤其中美迄四国啊，尼加拉瓜、洪都拉斯、瓜拉马拉、秘鲁、乌干达，但是吼，即个排名你要变化。六年前 ，Starbucks 去中国开170间摩啊，伊在中国准伊170间，迄是六年前。伊要个中国要申请个，伊要个控中一杯。中国讲，我一个条件给你，你若无照我个条件，就免讲，你就170间就做也袂歹。但是你若要订杯3500间，你也教我做咖啡。啊，咖啡个修行差不多前甲修行爱五年，所以六年前。教中国人伫混啉，你做着普洱茶啊，普洱茶的所在，普洱，
好呢，即话无你种咖，无你种地啊啦，是你种咖啡。旧年修行一炮闯红，味好，卖较输，这是因为技术较歹。但是即个 Starbucks 会较假，所以伊即混林遮尼大个所在吼，那咖啡量也够高，价钱有够，有竞争力，即几个国家也真可怜。伊是 Europe 啊，即瓜拉马拉帕鲁也真好，因为中国诶。对你冲击足大诶！啊，中国太惊死人，太大个嘛。不管你中国人是你有介意无介意啊，这是一个事实啦吼。这咖啡啦，其实是咖啡豆啊啦。哦，啊，这对这咖啡树啊来，大部分的这个咖啡呐，是伫阿拉伯。诶，是啦，就大部分是 Arabica， 因为 Arabica 诶，这个价值靠利润较好，所以拢种 Arabica。较散的国家买下来就种 Robusta。啊，啥物咖啡有上大的两款种，就是 Arabica， 原始的就咱拄啊讲的，对阿拉伯种出来。另外 Robusta， 啊，啥物无同款，肯定阿咱来讲着，哦。阿拉伯的这咖啡因呐、啊，较低 ；Robusta 呢，较高。好、哦，另外一点七个是，啊，这差偌济我唔知道，恁业界人可能较了解。好、哦，这咖啡的全世界呢是使用享受上多的这个饮料，哦。Important， 康吼，诶，对哇，主真侪即几啊个啦，50%的即开发中国家来，对50%的即 foreign exchange 外汇是靠迄个咖啡，干啦靠咖啡豆啊，即边啊，所以因为那是第一文化，所以较无去注意到即、這个。即款咱渐啊，有去接触咖啡呐，就知影讲即咖啡的即个产能有极重要极大。好，你再看哈。R 就是 Robusta， 你看看，差不多这说的。印尼啦、啊、越南啦、啊、泰国啦、啊，啊，这个 Sub-Sahara 就是撒哈拉沙漠南边的 Arabica， 中美，中美 Arabic， 这是 Arabica 说的。M 是 Mix， 两行拢有，后种后迄个，两行拢有种，两行拢有出口，所以全世界分布是安尼。啊！你去看，这个快活国家拢无啦，买别人来吃就对啊啦。啊，可怜呢，就靠这個，因为安怎呢？那是用足侪人工的，这个产业，吼、哦。啊，上国才有做这個生意。即卖来讲，上大的这利润上好的，量卖了上大的就是叫阿拉伯加这款豆啊。哦，这阿拉伯卡呢，上大兴是指，对我拄阿你讲，伊是欧比亚哦，而且海人啊，高原的所在来哈，伊吼，有法度冻真冷的这个温度，但是无法度结霜一条海啊，就结霜一条迄落啊，哦，啊，前面就15-24度，就是讲中岛啊真热，差不多像咱这样呢。啊，食会较多，新迄落啥，新陈代谢，啊，暗时爱真冷，所以一定爱伫高山顶下，啊，湿度爱较悬的所在，啊，啊，这还要 low soil， 说 low， 伊个土袂使伤酸的，啊 ，Arabica 有较淡薄较像讲，敢若快活查某囝同款，较优秀，所以真容易掉糖，真容易传染病，真容易受损。啊 ，Robusta 呢，都较倒摆，初初啊种，比对就种会起来，哦，啊，所以越南种较侪就是咧，啊，越南迄个是因为法国人的政策的问题造成迄个结果，迄是另外一个故事啊啦，哦，即、這个高美咖啡就是叫做美，高级咖啡啦，吼、哦，较讲究的咖啡啦，差不多拢是用
是个啥 Arabica， 应该会使讲啦，都是 Arabica。哦，啊，出名 Arabica 咖啡，有些 Jamaica Blue Mountain 啊，哦，亚麦加迄个 Blue Mountain 就上出名来啦。Colombian 的 Supremo 啦，哦 ，Colombia 的 Tarazu 啦，哦 ，Costa Rica Guatemala Antigua Ethiopia 的 Sidamo 这就是一个农庄啦，一个区，差不多讲，文旦有一个什么，高坑啦，哦，还是讲即、這个什么台南即、這个蒙古，哎、欸，蒙古差不多所在形象，所以差不多是即个意思，有者呀。啊，那你食迄个足衰袂足强个 espresso， 差不多一般是两行诶，就 Arabica 加即个 Robusta 的混合，落去捱出来。恁看是安尼，甲樱桃差不多，这是咖啡豆啊，这会使办啦。这红个就就使办落来，啊，办落来内底迄个籽啦，创啊好是即款型个啦，哦，一条，这也袂烘啦，哦，这内底是这是果吧，啊，这籽内底有分一两三四N 的这个，诶，这个 layer 的这个。而且成分跌来对了，哦，啊！你后日啦，就是即马你烘的时阵，就是多些说成色，多些上个阿未熟，会影响你的口味。Robusta 呢 ，Central Western Sub， 我拄仔讲 Sub-Sahara， 撒哈拉以南的，哎，就真歹骑起的，佫大佫艰苦佫热，哦，啊，但是真好照顾。哦啊，而且量大，种一丛的迄、那个生产的量足大，甲阿拉伯卡无啥共款。哦啊，伊有 double the amount of coffee， 比阿拉伯卡迄个 coffee in 啊差不多顶杯，而且有 more anti 啊 oxidants 啊 a less susceptible to disease， 就是讲病较袂破病啦。啊、哦，所以修行较好嘛。这打这张无啥无够清楚，迄网我对网络摕落来，啊，想迄量伤细，所以小可有模糊啦。但是这豆啊呢，阿未烘以前是，这是 Robusta， 看来无足无平均的，哦。豆啊，到正目前为止，我即摆咧讲起，拄啊迄 Cherry， 要安怎个变做豆啊？有两。两大部分，当然也有其他的技术，但最主要两部分，尤其中南美，雨水多，湿度有够，因为都 wet process， wet process 就是慢落来了，甲浸的水来对，啊，佮用机器夹，敢那咱去洗衫那个胖，啊胖伊的，迄个锅巴啦，较歹的，较烂，就拢扑起，啊，剩的来对就较结实。啊，结实主要放喺好发芽，咱就可以去安怎讲？生果啦，对，生果较歹听，然后就发芽啦，吼。嘿，发芽的目的就是对这个果肉内底迄个果子的迄个成分，可以浸入去豆啊内底。啊，这有一个时间，好了后呢？才甲摕出来，切好打。但是迄时阵切出来打的时候，已经无果啊，剩迄粒籽安尼啊。哦，这是大约一个过程啦。啊，我是简单甲你安尼讲啊，所以这内底有即、這个叫 classic Forman and Wash method， a new process variety called machine assist， 与即款较无钱的国家，伊就主人可以成功。另外，较有钱就买机器来倒胖，啊，较紧。这是 Arabica 哈，这而且许啥，我做因何做追税啦 ，wet process。咱大人讲，啊，咖啡讲，啊，你要搁在话要追税，还是要拍打的？啊，这就浸的水来对。啊，这都已经是真，安怎讲，真迄个工厂啊啦，哦，真成有规模的工厂啦。Dry process 都还好，就到北非这边嘛，也蛮就说到无水嘛，
所以伊无可能用 web process。啊，这安怎？伊就甲吹风拍日，就敢若咱咧做迄啰气压管共款啊，啊啪啪啪啪啪啪到尾啊，即个即个啥物？即个 cherry 啊，锅巴的打起嘛。啊，打起共款即个意思，即拍个即个中间锅巴要打迄个水果的成分果霜啊，就入去倒下来对。好，啊因只用安怎？咱何做用即个方式？Winnowing， Winnow 就是咱古早人伫台湾咧拍切啊吼，切啊出来用一个迄落筛啊个咻啊风吹吼，啊迄个打料的即草也好啦，杂质也好啦，果也好，切单条哦，啊那下口有挂网啊嘛，啊咻倒下就落去，啊迄就切单条，但是这拢是真。那他们那他们国家长年前的台湾叫安尼啦，哦，这是先进国家就想不出来，不是讲想不出来，想讲无阿多啊，因无需要经济迄落。这个创我大这个决定啊，是真重要，因为呢也影响这个品质，而且 green coffee， 所谓 green coffee 就是起头啊，阿未烘以前。我的 green coffee， a coffee has been over dry， 太大就造成了哦，那个豆壁开啦，哦啊味歹啦，哦啊有 broken 啦吼，哎 defect 就是讲歹去的，无够大啦，太淡会生菇，内底还佫有迄个 moist 嘛。哦，啊个 deteriorate， 啊个 fungus 就是，叫菌类了哈、哦、，bacteria 就招你来对，啊这打下就卖啊，这是北非因的做法，拄仔咱有看到迄、那個，工厂浸的水来对，啊这就是因安尼，就跟古早你拍这个拍迄个啥，拍这，还有什么？切啊啦，同款啦，好，即马即饲刀啊，摕转来，因遮即个国家，咱去甲进口，哦，美国有大间的进口商，洛杉矶后才有一间足大，即刀啊商，全世界去买，啊，另外的时阵呢，就开始烘，哦，即个专门去烘刀的公司，啊，烘有三款。一般好多 light roast， light roast 啊，差不多385 Fahrenheit 196，即个，迄个好多 cinnamon roast， 敢若烘肉桂的方式，啊就是烘豆啊还袂全熟以前，豆啊若熟就扁，啊所以呢，伊好多 first crack， 哦 first crack， 还袂扁以前啊，豆啊就摕出来。有人敢爱这款味，这也够有全部涩涩，啊，果味较重。有人敢爱这款嘞，但是一般啦，或者 medium roast，medium roast 就是讲你烘的时候，你拄啊190几度，甲提升到200几度，就400几度 Fahrenheit 啊。这中间呢 ，light brown 就开始，拄啊迄个 green 啊，就变迄个臭大色啊，但是还袂真臭大。哦 ，except lightly mute， 就是酸度啦开始减少去啊。哦，因为都烘掉啊 ，character preserve 就是伊该有的这豆啊味啦、果实味啦，拢还佫伫的。啊，但是呢，伊的酸度已经较少啊。这地方的差不多的 first crack， 就是听豆啊哩烘的人听到。啪啪啪啪啪啪啪，刚才咧烘土豆，啪啪啪啪啪，好，第二个，这个放出来，啊，这是上 popular， 上侪人食这款的，因为拄啊好啉起来袂遐许，头一味的啉起来伤酸，啊，有诶呐伤苦，哦，这就 mild roast， 这是最大宗的，即个烘豆啊接受度 ，dark roast， 就温度啊提升到225度啊。迄已经着第二个，搁逼第二摆啊！
第一摆啪啪啪啪，无甲倒出来，佫继续啪第二摆。佮即阵想你用乌啊出油啊啦。你若有机会去看迄个 Rose House 哦，乌啊出油，这就是要做 Espresso 用。即个安尼烘起来，安尼磨起来摕来啉哦，你啉袂落，佫苦，佫臭大味。但是伊若对 Espresso 佮困合起来吼，啊煮啊碎碎一杯，迄、那个酸味佫倒来。啊，啉咖啡有一个讲法真心实。啉咖啡是敢若你交查某囡仔共款，足烧的时阵你甲啉一嘴，爱对烧啉啊啉，袂使讲第一时间烧烧啉落，伊毋是对烧有哪啉有哪欣赏，一直甲啉。确确实实，你若去买一杯 espresso， 甲坐头一嘴酸，敢若有个涩涩甲想要吞袂落，迄个叫做笑露啊，泼辣啊，哦，确定也无烧的时阵哦。就敢那姑娘啊啦，纯的啦，足纯的啊，足好啉的，知道吗？啉到上尾的时阵哦，纯咖啡，就敢咱厝内老母啊，无完全不泼啦，啊 boring， 但是啉起来真舒服啊，啊，这是人伊搞写字的人安尼写，啊，这不是我编的啦吼，我是听人讲的啊，好啊，所以这是色更快，才乌啦吼。煮咖啡呢有真侪款，即号水平，咱的传统是咱公司大部分拢用即款的嘛，因为较方便嘛。哦，这咖啡坑遐啊内底一张纸盖住，啊就滴滴滴滴。另外即款水平是做 espresso 的水平，哦，这是飞利浦公司的发明的，啊，这是简单的 espresso 啦，小可骗人的，其实是普通咖啡加。较强的咖啡，水分通较少就对啊。但是有一个压力，无介强。就一般啊，即款刀啦吼，即咖啡就是刀啊，挖，用这那个煮咖啡就是安尼啦。食咖啡煮来食啦，啊煮的过程就是温暖去淋嘛，啊有诶足讲究的啦，水偌重，粉偌重，啊即、這个你知影？迄、那个金炭钱有到85°C， 什么原因呢？就是煮咖啡的水袂使用滚的，滚的了滚100°C嘛，所以佮坑的，互伊倒转来差不多90°C，佮85°C即个上个来煮咖啡的上香上好，所以85°C 是这個意思啊。好、哦，这就是坑的顶头按蓝。哦，咖啡豆、咖啡磨做粉，啊，放喺下骹，啊，点啊，水啊，淋。这号是裁缝，1935年台湾就已经会晓呀，日本人教的。裁缝啊，其实是德国人发明的。啊，别德国人嘛，信不信邪？我们这是小台台塑还是安怎怎啊？就生气啊！日本人个引进，所以日本人引进这裁缝的啊。佫甲做好较好看，佫做好较好用诶，所以日本人足流行裁缝。但裁缝有较费气啦，水放喺遮，啊用酒精甲煮哦滚，哦，啊滚诶时阵，只有一个 filter， 啊刀啊放喺遮，只一个迄个薄嘴即个介入啦，啊你放喺遮，啊你知影用即个裁缝就吸管啊吼，竖管诶方式啦，水若滚，伊家己就走去顶头啊。啊，才对顶头才落来，啊，所以最滚的时阵是100°C，去到顶头阁落来，剩90°C，啊，就水，就他们家你浸了，你对这个酒精甲提炼掉啊，伊这无到100°C啦，伊个即个啥地心引力的关系啦，伊煮好的咖啡水怎嘣弄到，啊，剩的咖啡豆啊，迄渣渣啦，伫个顶头。啊，这个提多人掉，啊，啉一杯，啊，这日本人足爱，足爱，尤其暗时啊，朋友来吼，啊，到时来阮家，啊，茶创啊，加爱糖买迄落，cookie 买一挂，啊，真心色啊，哦，刚刚咱去泡上面迄落老人茶，赶快这個意思嘛，但是这真费气啦，像早时啊，你叫恁太太安尼，昨天太太让我来头壳给你拱破，啊，这变大波的。在美国人发明这太空科学家哦，
无就是退休了，伫个厝唔知你变啥搞，赶快我袂想。伊用漆的，啊，法国的咖啡就是用 press， 所以咖啡是放在这个所在，啊，这有一个隔热网啊，顶头水倒落来，啊，敢若咱去煮虾赶快，伊个漆漆漆漆，啊，这有淡薄仔功夫呢，漆了紧呢，迄味可能无遐重，漆了伤慢呐，迄味较伤重。啊，所以就嘛是，我就你若遐讲究，啊，我是讲，我是无遐讲究啦。我讲这拢啊，这阮兜嘛有啦吼，我拢有试啦。这是 espresso 啦，传统意大利是水甲咸的这个所在，啊，水滚啊，当空速空气无好的压力足悬的，这个豆啊甲磨甲足油足油足油，足油的时阵呐，甲放在迄个所在呐，起足硬的。啊，即嘛，起落安尼是用迄个水，迄、那个 steam， 加迄个压力，怎啊对这号做萃取啦？哦，咖啡就出来，是不要紧安尼啦。咱你用最平的是加水含咖啡的，这是纯咖啡，淡薄仔水安尼啊。啊，这就是足酸足酸。但是意大利吼，你若去罗马吼，迄、那个中央火车头就出来对面哦，规排啦。啊，你去就是安尼，吸一杯，啊，水底迄落迄落啥物，迄落披萨食一下，安尼，哦，安尼去讲着，安尼敢若敢若煮一啖麻虾，感觉足欢喜的。好，你搁看呢，规下景拢摆了摆了摆了，啊，去拢挤无芳呢，哎，啊，但是去到迄个所在，我忽然间开遮侪钱来个挤无芳嘛，甲你挤挤去安尼吸一杯，啊，到底有因遐好啊无啊？实在咱食无啥会晓的，啊，就对人好就是安尼啊。哦，因的传统是安尼吼，对哇，这是杯啊，还放起来对，可以烧啦。啊，水对家里吧，啊，这有压力哦。这所在有一个迄种蒸汽出来，你咧做 espresso 迄种 cappuccino 吼，迄个 cream 啊，得用蒸汽甲拍好，啊，啊再倒去咖啡顶头，这是传统的吼。即台对吼，即就讲啊，压力伫个倒位。电源伫个机型伫个倒位，啊，一般商店是即款个，就已经用改良个啊，啊，这就快速啊。你一摆遐侪人去要买，你去看迄个啥 Starbucks 啊，还是迄款店啊，你去 Blue Bottle， 即拢几啊台伫个遮，啊，一摆一个两买，一个两买，啊，这个所在啊是蒸汽，就是你做牛奶吼，吼做泡沫安尼。哦，这是这样一般现代式的。好，那即摆来讲豆啊了。个讲倒转来，即我都上个豆。你看这问，这豆啊你敢食无？食有酒糖，食有生果。综合豆是无管啦。我来越南是中少 ，Hughes Brother 啊 ，Folgers， 恁咖啡公司恁公司咧用的。我来越南的上少的 Robusta， 规个中少，摕回来啊，用迄个机器甲切，特别袂用的，特别烂的，拢轻的，切断掉，啊，就开始烘了。啊，因为这豆啊无好，烘了你要炒，我拄啊讲 ，Light Roast， Mild Roast， 要甲烘啊安尼，迄味好出来，真无可能。所以一切拢是 Dark Roast， 拢烘啊打。啊，爱爱爱爱爱爱做一个，啊，互你去公司煮。啊，美国人袂晓煮，美国人无遐多食，无遐食食较强，所以伊就水放较侪。啊，伊也甲你教迄个 Mr. Coffee 呐，就发明讲水用较侪，啊，咖啡安较袂遐歹啉。但是其实伊也是真歹啉，所以就发明糖 cream， 落去啦啦啦啦啦，啊，一杯只大杯啊。你如果哎，我有啉咖啡，啊，那澳洲人是笑死，就敢那咱泡一杯上好的冻顶观音回家，也放牛奶粉，搁放糖类，啦啦啦，我一杯赞台湾的高山乌龙茶，你们大人笑死，差不多这意思就对了。哦，这就是讲无好的豆啊，伊无可能敬，那个敬了往成本高，往刚刚请起足侪人嘞。Robusta 大帮人，哦，对嘛？这无劲的刀啊！你看，这只真水，这只真水，这只真水，这只歹啊，这只歹啊，这只歹啊。
啊，你看 Blue Mountain 哦，就是什么 Indonesia 啊，这款较出名，这款袂遐贵的，伊就是金豆啊，一包豆下来，差不多三分钟金蛋掉，对。尤其你个红都拉斯一款，你就品管啊，无讲介好啊。Starbucks 会遮厉害，就是讲伊家己直接去买农庄，佮伊派人去遐管，啊，所以伊品质就够较好。啊，这个个体像 Blue Mountain、Blue Bottle 这款，伊无遐大个这财团力量，所以伊只好靠工拢进来，啊，我请人订，订卖订单掉，差不多损失了三分之一。所以一包豆啊，Starbucks 行好卖你11块，一包豆啊伊卖你20块啊，有这原因滴个，哦，另外，这就是。完全派去的豆啊啦，这滴来对镜出来。啊，请问你敢食这款咖啡无？所以真侪人甲我讲，Chris 啊，我咖啡啉了吼，心会跳，暗时啊困袂去。啊，这是什么原因？我讲，若要凊彩甲你讲讲，就是你食到歹豆啊啦。啊，其实原因真侪啦，看你豆是罗巴斯的咖啡因较强嘛，对不？另外，恁食到歹豆也无劲。第三呢，迄个豆有的是掉糖的，有的是破边的，有的是那何啥？夭折要安怎讲？就是长大人长袂过啦，就是无成熟的就对啦。啊，无成熟的就是迄味就是怪嘛，吼、哦！你安怎搞烘就拢同款嘛，正本身就无好。哦，这是无烘无浸出来，烘出来是安尼哦。你看无啥会出来。你有注意看无？这个所在较无遐乌，这个所在紫色，这就是明啊。这条是完全拢袂用啊，这袂通过啊，就是无平均，无平均就是豆啊本身的质无好，所以烘落时人色啊又袂色，还是讲人色啊一转乌去，这就无平均啦吼。水的豆啊烘起安尼，看下哦。这阮家我烘的啦，这个这张不是迄个网络抄落来，这张我家己的，我实在应该写一个 copyright 的。啊，我倒来吼，讲实话，老婆袂歹啦，囝也乖乖啊，倒来买啦，两个母仔囝他们敬倒啊，啊敬好我再来问阿烘啊，烘起来才水哩哇。哦，这无需要一看你就知啊嘛，好倒烘出来好倒歹倒的。王清过节，奥特曼的时阵，伫个宫中内底啊，即样啊，三十六公七十年，内底只饲只多呢，食饱就是咖啡，食 cookie， 即因的生活。我一开始就甲你讲 ，coffee and good life， 所以请顿去了开始，你就当要出来来享受，叫恁先生呐去买 cookie， 哦，啊煮咖啡。啊，招恁姨啊，什么人好朋友来啉咖啡享受，上赞！这是较顶下哩，我会放一段影片哦。就即间，即什么 Doucery 哦，就啉咖啡啊，法国人才讲究啊，都要食马卡龙啊。啊 ，Doucery 伫个 The Grove 第三街遐呢，有开一间店伫内底，迄摩内底，这足贵足贵啊！法国机场嘛有呢，啊，买侪无材料买，啊，食一袋安尼甘愿啦。哦，啊，那一般的呢，这是较一般无遐讲究，买些拿破仑啦，啊，咖啡啊，这个食冷的，啊，这食冷的头疼嘛。啊，一般的食法咖啡馆拢是安尼，迄无内行的，卖讲内行啦，是大众是安尼食法的啦。啊，像拄仔迄款食法是较高级啦，是 deep pocket 啦吼。这咖啡啊，这即马伊家的人可能也渐渐有这自信，讲咖啡真侪所在呐，对这个心脏啊、血管啊啥物有好处。但这方面我保留，我是干呐，有听这個消息啊，提供给大家。我唔是医学家，
我这方面我袂晓的，所以互恁做参观尔。啊，这就爱 Dr. 蔡啦，啊无 Dr. 林啦，因来讲教迄落。好、哦，按这个嘉宾吼，就照我讲的吼，1585年啦、啊，这个奥特曼啦、啊。即、这个去侵略即个维也纳的时阵留落来，澳洲人才开始啉咖啡。咱今日确定啊，即讲即全世界十大食咖啡的所在，唔是讲咖啡，是咖啡馆哦，真水哦。哦，19世纪到20世纪呢，澳洲就开始有即个人做阵啦，啊开咖啡馆。比一个社交的这个活动，哦，啊，无看到是咖啡是伫咧厝内啉安尼安尼，渐渐就咖啡馆出来，啊，大家就出去啊，哦，差不多这声音会使，唔免阁大声哈、哦，好，在这布达佩斯哦，然后去布达帕斯的人就，这边是布达较悬，那边是帕斯较低，啊，遮拢较艰苦，人住在遮，较收入较歹。快活的风景啦，拢伫迄边啊！好，啊，再有一间叫做 Cafe New York， 这是拿去布达佩斯的人拢知啊。Cafe New York， 顶头写一个波，是因为买下去哦，意大利的 Barocco 兄弟买起来，啊，这在历史世界大战。民军打到布拉格的时阵啊，这个时候来做总部哦。迄阵啊，要对德国啊，那是要甲哦。迄阵已经占收啊，德国输啊啦。啊，迄阵啊要甲苏联开始有淡薄仔对抗，这个时候再做个伊的总部哦。啊，像波斯科罗兄弟买去啊。啊？哎对。这个所在吼，即嘛是楼顶是饭店，一楼、二楼是咖啡馆，啊，这波斯科罗兄弟甲买去。这个呢是1891年，佮起到1895年，佮即阵啊为止。这是一楼的部分。我去年有去，这对二楼看落来，遮拢有啉咖啡，怎样叫嘛？这得用代理酒哦，超啊只大支，足水足水的代理酒。啊，要去就要前2-3天就要个 reservation， 上少要2-3天。啊，你参观旅行团就替你办了。好，这是拄啊那边，啊，这是今嘛只这边。啊，这是二楼的部分，我窗仔门。啊，即马第二个是 Venice， 啊 ，Florian， 这间无讲大间，这是大概南北去这 Saint Marcos 广场，伫个较歪的边仔遮，无讲介大间，但是是真出名的。哦，这是 Saint Marcos 啊，第一七大队。这大队啊，哦，所以气氛是真好啊，食气氛的啦。啊，拄好就先生问我讲，食烧啊，食冷的，是食气氛的啦。这种18世纪的时候就起好啊、哦！这内底咧什么 Charles Dickens 啊、Bros 啦、Byron、Lord Byron 啊，出名人啊、作家拢不来遮享受过就对了。啊，这是因内底上出名的一出就对啊，咖啡顶头放一块安尼。哎，都，伊这卖了真好，就叫招牌就对啊啦。
啊，即马来刷来来讲，拄啊是伫 Venice， 即马来 Vienna， 啊 Vienna， 那拄啊迄个上有起家人啦，即间店叫做 Cafe Central， 啊，即上不拢啊红江大概，然后起家拢去这所在。无啊，无讲介大间，伫城中心，啊地下铁的出口就伫个遮尔，行下就入去啊。哎，中昼个古典音乐演奏，即身啊伫遐已经坐150几年啊，即身红啊入去就直接坐伫个内底啊，但是大家无注意叫是一个人啊，其实唔是，这是即身红啊。19世纪较近哦，啊，这以来对，那就讲起嘛，啊，有一个讲法讲，俄国的托洛斯基啦，就是斯大林前啊迄个，甲列宁啊，踮咧这个所在研究要安怎计划，法国革俄国革命的是伫这个计划伫咧遮造成的。就刚刚你妈妈去吃饭，他们要研究台湾那革命，好意思。今麦来布拉格了哈，布拉格叫 Cafe Imperial，Cafe Imperial 啊是第一间饭店，这是当趟的这个布拉格，啊，真水吼！这就是这间饭，这边是迄个饭店，五星级的咖啡馆对家里去，细细啊，伫楼下。但是这个建筑物啊，这 UNESCO 这是世界传统的迄个建筑物啦，未爱保存的。哦，内底有遮侪，你看，这就是 Muslim 的时代，因为这你看得出来，这跟咱西方无啥共款。哦，啊，这拢飞啊！哦，一地拢飞啊！有哪去打，有哪去打，包括厝尾顶哦，都马赛克，拢是飞啊去打出来。出名就是讲，伊的碰衣拢是黄色的皮。啊，员工啦，拢爱穿白色的鞋子，百多年的传统。你看内底这个拢，这种灰啊，这不是茶客哦，这种灰啊，啊，这种世界，然后讲爱保存的物件啊。啊，即卖来讲巴黎啊啦，这当然种吃咖啡，巴黎是出名啦吼、哦。巴黎太侪景诶。啊，我出这一出其中一间较特殊的哦，这是伫左岸呐，啊，这隔壁是伫右岸这边，好、哦，这叫做加菲德拉贝，加跳过巷啊，就是 Opera House， 啊，设计这间家这间大楼的。就是设计 Opera House 迄、那个钢筋建筑师个设计，就是这个名叫做 Garnier 哦，啊，这台对当然是真豪华。啊，这间建筑物楼下这边咖啡馆，挖过一直到楼顶，是起码是叫做 Intercontinental Hotel， 已经伫遐建楼，就是 Intercontinental Hotel 个摕来做就对了。即行起来，遐就是 Opera 伫那边 ，Opera House。这我唔捌去嘅，这葡萄牙，我做葡萄，哎，所以我干那会用互恁看，我无阿多形容。我唔捌去，我就讲袂出来就对了。
以前讲是 Nouveau Style 哈，就是新潮流的时代啊啦，唔是咱台湾的新潮流啦哈。伊咧做 Belle Epoque， 就是法国路易十三的时阵，法国上辉煌的占领全欧洲的时阵，法国也是因的全盛时代，有一个名号都 Belle Epoque。啊，这伫巴西，啊，这我也唔捌去过。看这是真水，但是可足可怜的，足水散的。伫个这 Rio de Janeiro 哈，听讲这咖啡上出名就这杯的玻璃镜啦，每地都我一顿半，啊，真讨厌死啊！而且这伊讲的，唔是我无记得啦。甲旧鸟个元素要保留伫遐，哦，啊，即话甲拄啊迄间布拉格迄间同款，后楼顶后楼下，哎，主伊为了主人的光线吼，顶头做即个 stained glass 啊。啊，所以真主人更爽啊！你是啊？哦，即摆咱讲来意大利啊咯，这嘛是咖啡的真出名的所在啊！啊，这间叫做啊 Gambrinus， Naples 我阁唔捌去啊，罗马啦、米兰我去过足过啊，这 Naples 我阁唔捌去啊。啊，为什么因会选这间？这是做因这做的人的个人的迄落啊。因为我讲罗马嘛，有曾经啊，真水的哈，米兰嘛是啊，你看拢排队啦。好，啊，迄阵啊是封国的时阵啊，这是供应商啦，国王的迄个供应商，咖啡的供应商。这样一段可能也教授较清楚。这个所在呢，有人甲写作一个故事呢，或者物件啦，哦，尾啊个改做歌曲啊，哦啊，迄、那个什么人，迄、那个卡鲁索唱过啦，哦，这条可能你比我较内行啊，这我外行啊啦，哦，阿爸去哦，我拄啊网络顶头看迄、那个Pavarotti。有啲 Metropolitan 唱嘅，所以你喺 YouTube 顶头就，所以个咖啡个咖啡馆有故事咧吼，啊，就来对，可能我明年也去啊，啊，我明年也去，我明年计划去意大利，为了进咖啡馆，我还走去一抓，心切心切个。Naples 还好啦，啲较南边安尼嘛。啊，卖去试试你就好啊！试试叫我手动台就看无简单啦。好，啊，这是伫南美洲的部分啦、啊。即、這个Buenos Aires 阿根廷啊，吼、啊。南美洲主本队呢，南美洲迄阵啊上辉煌、上发达的时阵是阿根廷，是尾啊，因为伊甲德国有安尼暧昧的关系，所以联军对伊有淡薄啊。小寡个修理掉啊，而且渐渐渐渐啊，当然，因啊家己选到一寡通地人物啊，无讲介好，所以这几年啊普通普通。但是布兰斯阿雷斯也是好多南美的巴黎，也是真水啊。这是加菲托多尼哦，老店的部分啊，新店已经刷伫个另这个巷啊挖过来这边，所以有两个入口。啊，内底也阁是保留较早迄个气氛啦，啊，啊，加遮侪什么啊 ，Jorge Luis Borges， 啊，即种 Carlos Garde， 即种因阿根廷的出名人，即我咱就较唔知，我嘛唔知啦，无讲国际性的大名就对啊。
好，等下罗马啦，阿进教会 Gregor 哦，嘛是无讲介大经啦，因为出名的这个店哦，拢是，唔是讲迄个大饭店，就是豪华的来对啊，啊，伊这条街吼，250多年前就是出名店啦，高级的啦，拢伫遐，世界出名的这个服装啊，拢伫这条街啦，啊，这间伫迄条街来对的对吧？刚才咱开的咱罗德奥出来了，哦，这来对赶快呢，歌德啦、Brown 啦、李斯特啦、伊双啦、Hans Christian 啦，拢不来介绍的，换过。就刚才都话咱咧讲法国黑啦，什么左拉啦，啊、这一挂左派嘛，拢伫搞比款。对，个左派人，这个名较好啦，右派人较艰苦，较怕拼。再见 ，Reality。啊，这是所有制作的 credit 的。